好吃的牛排就是才应该是这样啊。所以你今天吃臭棋的帝王蟹加什么？没有错，我就是要把帝王蟹吃干抹净。哇哇哇！好好吃！欢迎收看《你跟上了没》，我是 Selin。大家上次天母棒球场的影片看了吗？如果还没看的话，看完这支就赶快再去看。带我来这哪里啊？这是美术展吗？这边才不是什么美术展，这边是台北101新开幕的响，它就在台北10186楼的高层，是全台最高的景观 buffet 哦。这个不是很贵吗？重点不是在于贵，而是在于奢华。它有各式各样的奢华料理，包括什么生蚝啊、帝王蟹，还有整只的龙虾，几乎全部都是吃到饱。更有那种什么法朋联名的甜点，还有调酒之类的，实在是太多太多难以形容了。怎么听起来这里就是天堂一样？没有错，这里就是天堂。那我们现在就赶快去吃吧。哎，走走走走走走。一进去啊，就可以看到超赞的东西，就是这个生蚝，而且它直接在这边剥给你吃哎，而且你知道吗？它还有那个日本跟加拿大的，是，好，这个是加拿大，哦，比较瘦的是日本的，对，好，这边还有那个松叶蟹啦，松叶蟹，松叶蟹，好多哦，好兴奋，超好卖的，就是超大只，整只都给你，生鱼片。它这边竟然有那个什么鲔鱼，而且是什么什么什么鲔鱼大腹握寿司，哎，大腹哎，超赞的 A5 和牛跟鲔鱼大腹一起吃，这是天堂吧？啊，谢谢。哦，我根本满载而归，哎，满载而归。这个是 A5 和牛的最终是不是？我想要一个。哎，谢谢。好，谢谢，谢谢，可以可以可以。好，我们冷盘先拿到这边。哎，等一下，那个火腿是不是好像也要拿一下？可以。那个火腿是什么？等一下我的盘子要炸掉了。伊比利火腿，哎，你看它还在这里现切。我很少看到连皮带着一起的。我通常比较贵的才会有。哦。可以。它还要刨这个。修道士骑士，他是什么什么什么骑士？修道士。修道士骑士，他是蜜瓜伊比利火腿，哇，他弄得跟花一样，好精致的。对，谢谢。我看看，谢谢。好，好好，可以吗？我可以，我可以。人不应该贪心，我们就先这样，第一回合，第一回合。我们刚刚拿完了第一轮，对不对？我们拿了各种好料，但是我刚刚偷偷的跑到最后面去拿了一杯调酒过来。我必须要先说，这真的要先说，他们家的调酒超有诚意的。他们就是这样子一杯哦，就跟外面的酒吧一样，就直接用了四种基酒。哎，那我们先从刚刚拿的炙烧握寿司开始吃好了。鲔鱼大腹，油油亮亮的。我先试吃，待会就换你吃。它外面的那个酱啊，我觉得超香的。然后它那个鲔鱼大腹，就是那种入口即化的感觉。天哪，这是天堂吧？但天堂还没有结束，这里还有很多天堂的，是很想说。松叶蟹，这要飞起来的意思吗？没有。
安妮亚，哇哇哇！好吃！来到我们的重头戏，刚刚的现火的生蚝。啊，你看那个还没滴的感觉。它好像从海里出来哦。很好吃哎！啊，我吃到珍珠哎！你肯定骗我的。对焦对得到吗？哇！真的珍珠，请要放大、放大再放大。它吃起来就是会有一股，就是算是蛮浓厚的咸味，但是它会有海味，但是不会有腥味。就是有大海的生命力，但是没有生物的骚味。对，哎，你很棒哎，你很会形容哎。日本人是不是也比较瘦？然后加拿大人也是比较高高壮壮的，对，所以生蚝也是如此，是吗？这是日本人，日本的真的比较甜哎，它的甜不是像你一般说什么喝饮料的那个甜，它是那种甘甜的口感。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咸一点，然后再多汁的那种咬劲，也不是咬劲，那种滑顺的那种多汁的口感。所以我个人比较喜欢加拿大。你比较喜欢饱满一点的感觉。对，没有错。你形容词大师，谢谢。我们先从旁边这个开始吃好了。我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我以为是泡芙。你说是泡芙吗？没有，人家是那种日式的醉盅，一般通常里面会夹甜的，比如说什么团子、红豆泥之类的。然后他们今天夹的不是红豆，而是这个姜姜 A5 和牛。感觉里面加个什么小美冰淇淋应该也很好吃。对，感觉就很像那种台湾的那种冰淇淋壳。它生牛肉的口感其实还不错哎，就是滑滑嫩嫩的，跟一般外面比较高级一点的那种日式料理店会提供的那种生牛肉吃起来很像。下一个是刚刚主厨把它弄得很漂亮的一朵小花哈密瓜，然后伊比利火腿切片跟一个，他刚刚说什么起司？知道是起司？我不知道，我要叫他康乃馨。哎呦，很像哎、欸，对。一开始吃到啊，我先吃到那个哈密瓜脆脆的口感，再吃到那个伊比利火腿香浓的那个咸味，配上那个起司最后出来的那个奶香啊，哎，我觉得很赞。大家可以拿一个来开胃，推荐推推啊。我们刚刚还有看到那个很多的松叶蟹脚，对不对？就有一个小缺点，你知道吗？没有那个钳子是吗？对，他是不是在霸凌我？他是不是没有想要让人家吃的意思？哦哦哦哦！秘诀就是把头扭断。没有错，那他就出来了。他这个应该算清蒸还是水煮的吗？它其实整个完整的保留它的一个鲜甜，然后还有海的咸味，它直接把它锁在里面了。我觉得喜欢吃松叶蟹的人一定会喜欢这个，但是因为后面还有太多螃蟹了，我没有办法直接拿一盘在这里啃，所以我们第一 round 就先这样。我们的第二 round。这是一些什么铁板烧啊之类的烤物，然后我要先说这个东西，这东西刚刚他里面的人跟我说，这东西超屌的，它就是全台湾最高的烤炉，你知道吗？还是明火哎、欸，是真的，那个不是假的，那个是真的火在烧哎、欸，看起来超像那个电音派对的那个、欸，你说那个吗？咚哧哒，对对对对，超像。好好一个东西被你讲成这样，这边还有什么帝王蟹脚，而且这边是剥好的耶，是不是很值得拿一盘？我怎么觉得它那个比刚蟹脚还要肥啊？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我也有这种感觉。那我们是不是要拿那个最肥的那一盘？
后面也有一些蛮厉害的东西，像什么生蚝卷啊，什么生蚝四种羊，它里面可能都有包生蚝进去。这就是我说大家一定会来吃过瘾的东西。你看，这里有什么？明早场哦，活鲍鱼。活鲍鱼，我直接把它剪短，它就是活鲍鱼。你看整颗的超厚的耶。那它会动吗？它会动吗？我们在煎制前它是活鲍鱼，上了铁板煎制以后，它就不会动，对，它就挂了。我刚刚走过来的时候，其实有偷瞄到它里面的东西是龙虾，哎，龙虾，哇！但是因为它还没好，所以我们还要再给师傅一下，我们待会再绕回来拿。因为觉得师傅长得很像光良。其实我已经不知道。你不知道光良是谁？我知道童话，就是唱童话的人。我知道童话，但是我有点不太记得他长怎样，你知道吗？就是斯文，就长这样。对，就长这样。好，这个你看，乐野牛排。哇，这是很夸张，这个好漂亮哦。这边有那个什么帝王蟹泡饭，哎，我手上的也是帝王蟹，然后再一份帝王蟹泡饭。所以你今天吃凑齐了帝王蟹家族，没有错，我就是要把帝王蟹吃干抹净。你知道他们响冰啊，就是不管想想续集，还有现在的想，就是都会有一堆酥皮浓汤，然后他们这次酥皮浓汤。不只有原本的酥皮浓汤，现在更进阶推出的那个佛跳墙酥皮浓汤。佛跳墙，佛跳墙配酥皮浓汤会好喝吗？然后这一边就是有的那个，这叫什么？哦，烤鸭，就是不之前想想也有的烤鸭，这边也有，这边那个松叶蟹干贝蒸蛋，又是松叶蟹，又是松叶蟹，我想要一个蒸蛋。我们刚刚真的拿了好多好好吃的东西，你看这个半尾的龙虾，然后还有松叶蟹脚，还有牛排，还有活鲍鱼，是不是都嗨起来了？哇！那我们就先从最夸张的龙虾开始吃好了，好赞的龙虾哦！你看看它。这么大只，啊！哇哈！哇哈！我成功了，妈妈！哇哈！你看，超夸张，很夸张吧？它这个龙虾，哇！然后沾它旁边这个酱，旁边那个酱啊，完全不会抢掉龙虾自己本身的味道，反而衬托出那种龙虾的鲜甜，就是哇，然后配上这个扎实的口感，好开心哦！刚刚师傅说的五分熟的牛排，天哪，他敢给每一块都切这么厚，代表他一定很嫩，不然他真的，我觉得他不敢切这么厚。它的牛排口感很棒，就是那种湿润湿润的，而且是软的，是咬得动的那一种，然后它还有厚度，所以也会有一种就是肉的口感。好吃的牛排就是才应该是这样啊。然后接下来是师傅说的活生生的鲍鱼，很厚，它的鲍鱼吃起来是那种真的就是新鲜，真的就是只有新鲜两个字可以形容。它的鲍鱼是脆口的，然后是那种软软，也不是软软，就是脆脆 QQ 弹弹的那种口感，好好吃。这种东西只要新鲜，你不管怎么做都好吃，而且它用铁板煎完以后更好吃。看起来比前面的松叶蟹还要威猛的烤帝王蟹脚，而且它是烤的。烤的通常都会更甜，为什么？因为它就是用那个火去锁住它的那个肉汁，它会整个紧附在上面，所以它会比起用蒸的或者是其他的料理方式都会来得更甜。哦哦啊，没有
外面的餐厅的烤帝王蟹脚通常都是要1000之类的吧，但这边无限吃到饱。那你觉得有比刚刚的那只蟹脚好吃吗？有，大家请拿这个。再说刚刚那个也是好吃，但是我觉得用烤过的更好吃。然后我们来吃粥，就是除了那个海鲜的味道以外，然后还有再加上它点缀的这个，应该就是米汤了，就是煎的焦焦的米汤，是吧？是米汤。哎，很有层次哎、欸！喝喝喝喝，它这边的酥皮浓汤跟想想续集是不一样的，它是佛跳墙哎、欸，它里面料好多哦。这应该是这尺寸是九孔吗？还是鲍鱼？整颗的干贝，竹身吗？还是哎、欸，应该是那个脚筋。佛跳墙就是要喝汤，是不是？是毫不差的佛跳墙本人，而且是好喝的佛跳墙，好喜欢啊！好，吃吃看这个，它吃起来就像是刚刚铁板那一颗的亲戚，几乎一模模一样样。佛跳墙配上酥皮浓汤，其实。外面的酥皮偏甜了一点点，然后佛跳墙是咸的，这样凑起来其实意外还蛮搭的耶。我们来看看蒸蛋，哇，松露蒸蛋，我来吃看看。嗯，蟹肉丝的口感啊，其实很明显耶，它上面那一层其实比较没有那么重的味道，然后它下面的那个蛋啊，那个咸味跟上面的蟹肉丝这样拌在一起吃，我觉得很棒。它是一个优质的下酒菜。哎，我打开来会不会有一只龙那样飞出来？我不会帮你做。会吧？我不会帮你做龙。我想要龙。我想要。这哇！哇，是黑的。它一黑一白，一黑一白。小笼包，我们要看它有没有汤吗？哦，像看起来很像什么黑色垃圾袋漏水，有没有很超像黑色垃圾袋漏水的？真的很像，真的很像。黑色这一颗啊，就是你吃下去就可以感受到它是充满海鲜的味道耶。那我们来吃吃看白色的，还是白色的，就是一般的小笼包，应该是哦。这边的甜点跟饮料区真的是一定也是一个重点，好吗？各种的巧克力跟一些甜点。然后呢，他们还跟法鹏合作，哎，一个是跟法鹏合作，一个是跟 Double V 合作，就是他们总共有两个不一样的甜点，而且都是现点现做的甜点哦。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虽然称不上是贵气，但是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经典的东西，就是这个，看101鸡蛋糕，哎，而且你看他脸上面的避雷针都有留下来，哪里有避雷针？那个避雷针。那个尖尖的，你不要再为难人家好不好？不然上面是擦牙签给你看。看这边还有好多甜点，哎、欸，好可爱哦、喔，安菇桂，小颗的耶。酒鬼们这边，你看这边，整个满满的酒桂，是不是很惊人？它还有一些联名调酒，哎，它这边调酒啊。跟一般的那种巴菲的调酒不一样，他们调酒超有诚意的，尤其是这个岛屿冰茶。岛屿冰茶是长岛冰茶另外一种概念。岛屿冰茶是长岛冰茶的朋友吗？对，我们是用长岛冰茶当模组、是说我们把里面的可口可乐换成我们台湾在地的红尾沙士。哦，了解。哎、欸，我刚刚有喝这一杯，我觉得很赞。谢谢。爱了。直接告白，静波咖啡嘛，对不对？对啊，
哎、欸，你看来这边新锅咖啡也可以喝到饱哎、欸，这边下午茶肯定是很享受的。这边还有他们饮料总共有三区，这边还有一个联名，它是冉冉茶室，这边也是有很多的台湾在地的茶。哎，看不到珍珠，哎，白珍珠，哎，是白珍珠，白珍珠。86楼的高空蒸奶，喝起来味道如何？它的茶香跟奶香平衡的，我觉得很好，完全就是吊打那种手摇杯，把它们甩在后面，赞，我喜欢。哎，它的味道很特别，它是有一种清香，就是。它上面的是雪酪，然后下面的是冰淇淋，这边还吃得到爱玉哦，而且这一款就是跟 Double V 合作的。它这个不是冰淇淋哎，它是蛋糕哎，而且外面做成感觉好像哈密瓜的样子。白葡萄的香气配上鲜奶油，超推的，喜欢吃甜点。绝对不能错过这个法鹏联名的，相当的有粘性啊，它不会因为缩小所以就很硬哎，而且外面很 Q， 感觉更适合当那种什么小零食。跪求量产，是吃了2.5小时，实在是太过瘾。然后刚刚又去偷喝了几杯那个 whisky 的 shot， 真是超赞。你最喜欢的其实就是酒吧。没有，这边还有很多很好吃的东西啊，包括还有什么烤帝王蟹啊，还有牛排啊什么之类的，每一个其实都还蛮奢华的，然后用料也都很实在，你就可以吃得出它的诚意。我真的觉得算4000块以buffet来说的价钱的话，它是全台最高的。但是如果你换个方向想，如果你去想说它的像是一些什么 fine dining 的菜啊之类的，你就会觉得说其实4000块它定价其实差不了多少。如果你有那个预算，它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而且又可以看到就是86楼的高空美景啊，然后你也可以选择午餐或晚餐，午餐就可以看日景，然后晚餐就可以看夜景，是不是很赞？有浪漫，有情调，有没有浪漫跟情调就是用现金堆积出来的。我个人会很推荐这间餐厅，我个人会给到大概9分，前提是有预算。其实这间餐厅的重点就不是在吃回本，而是在吃气氛、吃浪漫，还要享受。就这样，我相信大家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就这样，大家拜拜。然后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开启小铃铛，按赞留言，就这样，拜拜。它是帝王蟹，然后它是蟹肉丝什么的，串的蟹肉，串的。我们记忆力衰退到如此的地步，我要当哥吉拉把101吃掉。那你要先喷火。